澳大利亚山火威胁持续，当局呼吁悉尼附近居民撤离。欧盟决定恢复土耳其已经停止了三年的会员国籍。去年特拉维夫巴士爆炸案武装分子今日在西岸出殡。教宗方济各停止德国主教的职务，他被发现豪花$4,200,000的装修费。马来西亚乐高玩具水上乐园开幕，是世界上最大的水上乐园。